这绝对是让所有女人都无法想象的酷刑。3个壮汉将一个弱女子架在一根布满倒刺的粗麻绳上，随后女人便如同玩具一般被来回拉扯。而这仅仅是本片超大尺度的冰山一角，再加上剧中骇人听闻的酷刑设计以及过于阴暗的剧情，让本片一经上映就被定位成了限制级别。但由于华语众多顶流的舍身力保，才让本片最终一跃成为了华语烧脑谍战悬疑片的天花板。天花板果然就是牛掰！电影开篇便是特务处长王天香正将八狗最爱的香料涂满女人的前胸，随后再将一碗肉汁倾泻而下，最终在八狗的拼命撕咬和六爷的绝命毒针之下，女人终于招供了近日来在老枪的组织下接连刺杀日伪高官的事实。女人交代她的刺杀指令都是来自于城隍庙前的告示板，而负责传达指令的是一个神似苏大强的瘸子。特务处长王天香当即对城隍庙布控，准备对其实施抓捕。然而就在抓捕之时，他竟发现这个瘸子竟只是司令部的清洁工。见此，他立马下令撤退，因为他知道一个清洁工是绝对无法触碰深层机密的。这也说明在他们司令部一定还有一个隐藏极深的内部。与此同时，接连战败的武田看到机会，因为他早就怀疑在其内部有一个代号为老鬼的地下党，他跪求上级给他揪出老鬼的机会，让他戴罪立功，挽回他作为军人的颜面。于是，在王天香的谋划之下，武田当即生出一条毒计，他当即拟定了一条假情报。果然不到1个时辰，情报便出现在了城隍庙前的告示栏中，内容是10月31日挂尾等齐聚，百草堂请同志袭杀之。于是武田当即将情报收发专员顾小梦、译电组组长李明玉、军机处处长金生活、司令部副官白小年以及还有可能看到过情况的剿匪队长吴志国，全部请到了日军的神秘堡垒中。因为情报前后只经过这5个人，而老鬼也一定就在他们其中。开始大家还以为这就是普通的宴请，但王天香在武田的授意下，很快就暴露了此行的真实目的。对不起，职责所在，鬼不显身，没有人能走出这道门。得知真相的5人虽然看似毫无波澜，实则内心已经风起云涌。其中最为着急的当属老鬼，因为如果情报不准，那么听信前来的同志必将陷入武田的圈套当中，而他则必须在这铁桶一般的防卫当中将情报传递出去，否则自己必将成为千古罪人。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此时的王天香不仅早已在房间中安装了窃听器，还早已在暗处观察起了众人。而接下来他们的噩梦才真正开始。第2天，王天香便对5人进行了单独审讯。首先，金生火一口咬定自己与此事无关，并说自己连杀鸡都不敢，更别说间谍了。我这个军机处长，说穿了就是个屁呀！白小年则对此有不同看法，他说金生火不仅贪赃军费，更重要的是还有一个侄子15岁就参加了革命。我拿谁的黑顶豆你们老板？在审问顾小梦时，虽然他表现得异常轻松，但他眼神中的一丝犹豫还是被王天香捕捉到。在王天香的逼问之下，顾小梦说出了当天里应回避的吴志国不仅没有回避，还对情报表现出了异常的兴趣。然而在审查吴志国时，吴志国却先声夺人，他不仅炫耀了自己的赫赫战功，还将矛头直指特务处长王天香。朝秦暮楚，谁知道你靠那边？最后审查的李明玉则是心中无愧，一脸坦然。无论怎么审问他，都是只有一句话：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果然，司令部的每个人都不简单，但武田似乎早就料到了这一切。说话间，他便再次酝酿出了一条计谋。他让王天香在晚饭前将所有人对彼此的说法通通放了出去，其中就包括顾小梦对吴志国的怀疑。果然，吃饭的时候，金生火就首先对白小年发难，而吴志国在知晓顾小梦对自己的怀疑之后，甚至险些对其大打出手。就这样，同行的5人立马就生出了间隙。而接下来，武田则相继给5人送去了纸笔，表面上是收集履历，实则是为了对比笔记。经过一番对比，竟然发现司令副官白小年的笔记竟然和老鬼一模一样。还没等白小年解释，王天香便直接将其送上了绞刑架。就在白小年即将被活活折磨死之际，司令终于赶到了。白小年本以为自己终于得救了，却没想到司令竟在众目睽睽之下用皮鞭打死了白小年。作为司令自己的副官可能是内鬼，所以他必须自清。然而在他打死白小年之后，他便后悔了，因为白小年至死都说自己是被冤枉的，还说是有人模仿了他的笔记，而这个人极有可能是金生火。因为很多人都不知道金生火其实是一个书法高手，模仿别人的笔记对于他来说绝对是轻而易举。那如果白小年不是老鬼，加上金生火有一个参加革命的种，他变成了首要目标。但似乎在谋划什么的武田却并没有选择动金生火，而是将目标瞄准了嫌疑最小的李明玉。当晚他便命人将李明玉带到了他的房间。然而李明玉即将面对的并不是审讯，而是一场即将摧毁他高贵自尊心的恐怖刑罚。武田拿出各种器具，扒光李明玉的衣服，随后对李明玉的五官甚至私处都进行了精确到毫米的测量。相比于酷刑，武田的做法让李明玉在一瞬间崩溃。与此同时，余气未消的吴志国毅然闯进了顾小梦的房间。然而王天香得知消息后并没有阻止，而是打开了窃听器。原来吴志国始终对于顾小梦诬陷自己耿耿于怀，
而他一定要顾小梦付出代价。等到王天香赶到，只见吴志国衣衫不整的正从房间中出来，而屋内的顾小梦眼中也含满不甘的泪水。第二天武田的大计才真正开始，他知道老鬼误传情报之后，一定会千方百计将真正的情报传递出去。于是趁宴会之际，他将清洁工大强请了过来。只要有人试图接近大强，那么他一定就是老鬼。李明玉在昨天面对武田的折辱之后，早已精神失常。我不是妓女，我不是。老金则在大强接近时表示的最为正常，反观顾小梦和吴志国反而表现出了刻意的回避。如果不是心中有鬼，那他们的表现绝对是不正常的。而这轻微的细节也被王天香看在了眼中。于是当晚他们所有人都被叫到了地下室。武田本想用白小年的死逼老鬼就范，却没想到老金在看到白小年的尸体之后，却首先按捺不住了。他知道如果找不出老鬼，在场的人绝不可能活着出去。与其在酷刑中痛不欲生，他毅然的选择给自己一个痛快。老金一死就只剩下了3个人，而武田也终于对吴志国和小梦下手了。他借机支走李明玉，实则是给了吴志国和小梦互通有无的机会，而他则早已在此安装了窃听器。你中午要了根烟，想说什么呢？那根烟上有暗号，疯了吧你！还想害死多少人？顾小梦，我什么地方得罪过你？你老跟我过意不去？我不是针对你个人，我只看证据。狗屁证据！随后屋内便传来了打斗声。等众人赶到之时，小梦已经在吴志国的大手下奄奄一息了。等到小梦被救醒，他当即掏出了一根香烟。原来当时在宴会上，吴志国故意将香烟掉在了地上，而这一幕恰好被小梦看到了。于是他偷偷踩住香烟，最后将其交给了武田。果然武田很快就在香烟上发现了摩斯密码，翻译出来就是一个字：撤。可尽管如今证据确凿，但吴志国还是一口咬定是顾小梦陷害自己。即使面对最为残酷的电刑，他也始终认为小梦才是老鬼。无奈之下，王天香只好请来了六爷，因为在六爷的银针之下，没有人可以藏住秘密。另一边，李明玉则悄悄找到了顾小梦。我知道不是顾大队长，放心，我绝不会揭发你。顾小梦没有说话，表示了默认。随后，他向李明玉坦白了一切，原来他才是真正的老鬼。但是现在，由于自己误传情报，已经将同志陷入了水火之中，而他此时必须将真正的情况传递出去。而想要做到这一点，那就必须要李明玉帮助自己。尽管李明玉心中猜疑，但在完全得知小梦的身份之后，他还是犹豫了。但得益于多年的感情，他最终还是选择了帮助小梦。就在吴志国在被六爷扎了最后一针，即将说出真相之时，李明玉走了进来。在小梦被子里发现，吴大队长是被栽赃的。吴志国立马被送去了医院抢救。遭受如此酷刑的他，口中竟还能喃喃地唱起《空城计》。而自愿招供的顾小梦则直接堕入了地狱，只曾听闻未曾见过的做绳对他用了一遍又一遍，但他始终没有说出他的上级老枪。无奈之下，武田只好用其家人威胁，如果他不招认他一家30余口，就会立马死在武田的刀下。最终，顾小梦还是选择了妥协。我是老鬼，我只接受上线老枪的领导。吴志国确实没有看文件，是我来打的。但是对于自己上级老枪，他只愿告知武田一人。然而就在武田驱散手下之际，小梦已经用偷藏的细针解开了手铐。等到武田靠近，他便一口咬在武田的耳朵上。武田当即喜提横山一只耳的称号，而小梦最终也倒在了王天香的枪下。尽管如今老鬼已死，但真正的老枪仍然隐藏在深处。而武田最后的机会就是在百草堂设伏，只要有人突袭他们，就有机会抓住老枪。然而奇怪的是，他们在冰天雪地里设伏了整整一夜，最后竟没有一人出现。难道老鬼已经将情况传出去了？这样的疑问整整困扰了武田3个月。直到他被遣送回国之时，一个陌生的男人坐在了他的旁边，来的不是别人，正是剿匪大队长吴志国。我来送你上路。武田到死也不知道自己输在哪里了，而真正的真相直到抗战胜利后才被真正解开。原来吴志国才是真正的老枪。起初他也不知道顾小梦的真实身份，但是自从他那天在窗台唱了一出《空城计》之后，小梦便察觉出了其中的微妙。因为那出《空城计》正是地下党同志接头的暗号，于是心领神会的2人便开始计划将情报送出去。就连那晚吴志国强行闯进顾小梦房间，也是他们合作演的一场戏。现在情况危急，作为同志，我建议这个情况由我来定，你设法传递信息。最后消息是我发出去的，应该由我负责。你顶不住的。
但是，一般的计划是绝对逃不过武田和王天香的法眼的。于是，在武田故意试探二人的间隙，两人制定了更加周密的计划。今晚消息不出，组织覆灭，我顶。然后吴志国将那只带有摩斯密码的香烟交到了顾小梦手中，让她咬死自己就是老鬼。因为此时的武田并不知道老枪和老鬼同时都在其中，只有他们站在了彼此的对立面，才有可能保一人出局。可尽管如此，为了确保计划万无一失，小梦还是制定了自己的计划。她故意让李明玉举报自己，只有这样才能彻底打消武田对于吴志国的怀疑。而吴志国最终也没有辜负小梦对他的期望。他在被送往医院的途中，口中唱出的空城计正是让同志撤退的暗号，而这个信息也恰好被我方潜伏的同志截获。为此，让武田在冰天雪地中冻了整整一宿，并一无所获。最终，小梦用自己的死挽救了无数同志的性命。他甘于牺牲的精神也鼓舞了一代又一代人，实在我被楷模。我亲爱的人，我对你们如此无情，只因临走已到存亡之际，我辈只能奋不顾身，挽救于万一。我的肉体即将陨灭，灵魂却将与你们同在。